哥讲一个做菜，让你受不了，很简单。来，最近讲一个家里啊，跑出非常多的龙须菜。龙须菜除了穿烫、清炒之外，还可以做凉拌的方式哦。这阵子的炎热高温啊，我们吃点龙须菜，哇，清爽又脆口的口感，让蒋大哥爱不释手。来，不要不说，大家做我们的凉拌龙须菜。你们喜欢什么凉拌料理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给蒋大哥知道。给我多点那个。来，咱们看看之前预算单，就叫蒋大哥小一张粉砖蒋大哥，爱蒋大哥，也是蒋大哥，大家只要蒋大哥小家庭，也要一起去加入。没跟上留言朋友要一起，就是我开平厂的动力。截图吧。来，首先啊，我们先热一锅水。来，在我们等这个水滚的时间下，我们先来调我们的凉拌的酱料。加点水，柴鱼酱油，黑火醋，味淋，芝麻，七味粉，给它拌匀一下。如果没有柴鱼酱油，你也可以用一般的酱油。家里没有水果醋，你也可以用白醋或柠檬。阿丽娜，唔敢食生啊，你懂爱加这个是吧？来拌匀之后，我们的和风酱就完成。来，这时候我们的水也差不多快滚了，水滚之后来加盐巴。我把龙须菜放进去穿烫。来，差不多了哈，我们就水滚起来之后，我们抓两分钟左右。来的时候，我们再把我们的龙须菜，来把它放冰镇里面，关火，冰镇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准备一个砧板，后来呢就要想让龙须菜切起来。好，先把龙须菜，把我的水拧干一下。来，赶快来上把面条，把它切断。然后我们摆上我们的盘子。来，摆好。然后再淋上我们的和风酱。最后。撒上我们的海苔，还有我们的柴鱼，补一点七味粉。来，我们的凉拌龙须菜完成。简单哥的剪裁时间。翠绿鲜嫩的龙须菜与酱汁串融在一起，一入口鲜美的汁液溢出，清爽脆嫩的哽咽不停在口中咀嚼，与芝麻酱汁完美交织，微酸甜咸，一点柴鱼的气息更胜一筹，给我吃完一大盘绝对不是问题。简单哥小知识，龙须菜就是佛手瓜的新芽，雨天之后最为肥美。龙须菜属于半个野菜，完全无需农药，吃起来非常安心哦，而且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与低热量的优点。